好，那今天我们会来到手脚协调的练习。那首先大家要知道有四个符号，那这个符号是我自己设定的。那因为怎么说呢，我们右手跟右脚其实都是右边，那我们很难就是做一个区分，所以我会有个代号在做标记。那我们的右手就是 R（right hand），然后左手的话就是 L（left hand）。然后我们的右脚就是 kick drum，就是我们的大拇就是右脚。然后如果是左脚的话，我们会用 H 来做标记，那它是代表 hi-hat foot pedal，就是你左脚踩 hi-hat 的那个脚踏。好，那这个让你知道这四个标记之后，我们之后的练习我们都会运用这些符号。那希望大家都可以把这些符号就是记一下。然后方便我们之后做这些手脚协调的练习，就是这样子。